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是哪国人？你的序号是多少？好，现在开始第1到10题。每题你会听到一个句子，请在低声后重复这个句子。现在开始第1题。1、这个电梯只到7层。2、健康比什么都重要。3、我们打算明年结婚。4、你发的电子邮件我看到了。5、越着急越容易出错。6、他专门研究中国经济史。7、那条路平时很少堵车。8、计划进行得不太顺利。9、知识是需要慢慢积累的。10。一会儿我们再继续讨论。好，现在开始准备第11到14题，可以在试卷上写提纲，准备时间为10分钟。
准备时间结束。现在开始第11题。第11题结束。现在开始第12题。第12题结束。现在开始回答第13题。
第13题结束，现在开始回答第14题。好，考试现在结束，谢谢你。